因為等下上面還要放雞蛋黃，所以我們放一半就可以了。扣上鍋蓋，開大火把水燒開，再轉中小火蒸5分鐘。這個時間我們來準備3個去皮的大蒜，先給它切成薄薄的厚片，再給它切成蒜末，盡量給它切碎一些，這樣蒜香味更濃郁。切好給它裝入碗中，再準備1根清洗乾淨的小蔥，給它切成蔥花，全部切好也給它裝入碗中。最後準備幾個小米椒，先用刀切掉把子，再給它切成小米椒圈。不能吃辣的朋友可以不放，或者換成辣度比較小的紅椒。全部切好，給它裝入碗中備用。再加入1勺黑黑的白芝麻，淋上熱油，激發出香味。加1小勺食用鹽，1小勺的雞精，1小勺的白糖提鮮，半勺的生抽醬油，少許的香醋，1勺的芝麻香油。